Hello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Jennifer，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关注我哦。我们来到了天鹅民宿。不要这样搞，这种是什么来的嘞？它可以不要这样高，你看，鸟又不像鸟，孔雀又不像孔雀，而且我可以在那个树上嘞。这种什么来的嘞？在树上，它公鸡爬在那个树上那边。刚刚你会呱叫，看到人都会呱叫，我们养两只羊后面。也是我一点啊，养多的。你不要跑啊！我拼在你后面好了，我拼在你后面好了。老公，谢谢了。都是外地住比较多啊，都是外地，本地人都有啊。有2个床，蛮大一下。那边可以看田坝可以。从那边去啊出去那边就可以看到田坝了。是啦，这个是他们是种米啊。视频拍到这里啦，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